不是云林的斗六国中啊。这个下午、中午啊，这个下放学的时候啊，有一堆贫穷的人跟老人家就在侧门等啊。哎，他们不是等这些儿孙放学啊，他们是等这些啊排队吃剩下的营养午餐的。多么的可悲的一个时代，对不对？我觉得台湾及 N 卡位时尊，我们只担心什么？我们只担心婆婆妈妈菜煮的太多，整个菜真的在桌子上满出来，你知道吗？那现在呢，居然已经穷困到要去排队吃那个些剩菜。那可见的，我们民进党政府是把我们台湾百姓当做猪来养，是不是这意思？是这意思。我觉得民进党主持人吃喷的，主持人还有赵少康先生故意误导。其实那些排队领那些剩下的营养午餐的，不是穷困的老人家，你知道他们家里面呐、啊，那个产地弄啊，你贵到昏贵到大，而且有的那个都在住别墅，他们其实是什么？他们去等那些剩菜，这边是勤俭嘛，那台湾勤俭的一个个性嘛，那是一种美德嘛。所以应该说，民进党执政之后，我们更重视环保，对，更重视资源。如果你剩下那么多的剩菜，存一锅喷，你怎么样去把它弄成还要二度的污染嘛？是不是？对嘛，对啊、所以你看。以前的人吼，你看一顿也吃不完，一留到后一顿，搁较腾腾的，留到第二顿也吃不完，第三顿甲煮一个咸梅，安尼腾腾的吃，这嘛是真好。所以说，所有朋友们把所有吃不完的剩菜喷烧水通道到陈立宏家，是不是这意思？是这个意思？不是这个意思。讲得好，讲得好，我就是这个意思。我想，你想什么东西啊？你也想吃喷啊？是不是？你也想把剩菜都弄到行政院？我们也会分你一点啊。尊重政务官在发表。尊重别人的发言权利。好，你四句话如果没有讲出实际的办法出来，我绝对不会让你讲。你都已经边缘化到那里了。我想你就让他讲好不好？有耐心一点好不好？好，你我想在以前威权统治的时代，一句媒体每天跟着都是跟在什么蒋中正、蒋经国先生他们的屁股后面，两句天天报道他们如何的勤政爱民，三句每天要看新闻都是这些屁话，四句了，你讲了什么东西？我们现在已经走入民主国家，在民主的国家里啊，媒体永远都是唱衰政府，这是正确而合情啊，合理的。而且很多媒体啊，都喜欢用放大镜啊去观察，用显微镜去研究。那么这一次，就像立宏兄所提，云林这个是斗六国中啊，这样子的一个剩菜剩饭的事情，这件事已经行之有年啊，这样子的一个做法，的确是我们台湾人啊，这个是美德。勤俭持家，张院长，这样子才能够。报告院长，报告院长，我们还特别的去访问过那些欧吉桑、欧巴桑，他们为什么都要来接这些剩菜剩饭？因为他们发现，他们这个国中剩下的营养午餐特别好吃。对呀、啊，那欧吉桑、欧巴桑这么喜欢吃，你难道说不要给他吃吗？这是当地的传统嘛，对不对？我们难道剩的老百姓把它倒掉吗？有没有听到啊？你们就是活在这种执政党的这个领导之下，他们这种理由都讲得出来。我们要学生养成浪费的习惯吗？你要这样讲是不是？好，不要紧，待会我再跟你讲，你要不要下台自己是负责呢？我不练这种话，他都讲得出来。我们现在啊，赶快来给一个国际巨星啊，这个我。Thank you.